那旭哥现在来开箱这个咒术回战啊，从日本买回来的战利品啊。那这个还蛮特别的，它里面有这个威化贴纸，加上有5个公仔啊，海洋堂特制的。那有一个是特别版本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看吧，会中哪一个公仔？那有这个威化饼干加威化贴纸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箱啦 ，Let's go！ 这个非常帅气，这个在日本限定版的哦。好，那我们来开一下喽。来，第一盒，我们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哦，有一个公仔，主角，哇，男主角，帅哦。我们运气还不错，第一个就中男主角了。等一下把它组装起来，好帅啊，男主角。这公仔超可爱的。那有这个威化贴纸、威化饼干，那我们就来开看吧。它这个不知道会不会就是说，抽到主角，然后贴纸就是主角，不知道是不是这样搭配，还是说，可能贴纸位是不一样的，我们要看了才知道。好，真的是主角，真的是虎杖悠仁，所以它这个是不是就是说，你这个，贴纸对应的是它的公仔？所以旭哥拿到虎杖悠仁的这个威化贴纸，他那个公仔就是虎杖悠仁，这好帅哦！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后面有这个介绍，这个是 No.1 虎杖悠仁这样。东京都立咒术高专门学校1年级啊，这个男主角，各位有没有觉得这张超帅的啊？金色的啊，然后还有这个，等一下旭哥会把它组装起来，然后再展示给大家一起看，这个超帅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开下一个啦。好，我们来开这个第2盒，来看一下第2盒，一样，它里面也有一个公仔。哦，是这个，哇，我们中大奖啦，各位观众，虎杖悠仁的隐藏版这个它是跟那个宙斯的造型有没有？他拿那个魔杖，这个是虎杖悠仁的隐藏版，就是这个隐藏版这个，它是第5个。所以我们有2个男主角哇，超爽了，中了一个大奖这个男主角这样，这个男主角的隐藏版，这2个哇，超爽。他这个是宙斯这个造型的，这是蛮欧的呢。所以这个是隐藏版本的，也超帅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贴纸，这个威化的饼干应该也是同样的贴纸吧？它应该是有搭配起来的。我们看一下，结果不是各位观众，所以他们的这个贴纸和这个公仔是不一定是同一个。像旭哥拿到的是5条悟，5条悟也是大家很喜欢的嘛。5条悟人气也是算是最高的。No.4 这个第4个，这个东京都立咒术高等专门学校的教师。5条悟人气超高的这个主角之一。好，那所以它搭配起来不是同一个。我们拿到的是5条悟的贴纸，但是搭配的是这个隐藏版的虎杖悠仁。那等一下旭哥再把它组装起来吧。那我们来开第3包。好，那我们来开这个第3盒啦。哇，这一次开的还不错都是旭哥喜欢的角色。哦，又是不同的角色。好，这个也是不同的角色，我们3个都没有重复不错，都是旭哥喜欢的角色啊。比较可惜的是没有开到妹子啊。好，来看一下，这一次的贴纸会中哪一个？哦，结果。为什么它这个公仔跟它的贴纸是同一个？这一次又是一样的，伏黑会加上它的公仔是伏黑会。那刚才那一盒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它的贴纸和公仔不一样。那等一下旭哥会把它组装起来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伏黑会。那这个蛮帅的。哦，这次中了3张都是旭哥蛮喜欢的。
虎杖悠仁啊、福威会还有他们的老师啊，5条悟，3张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公仔组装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好，那旭哥把这些都组装起来了，这3盒就是3盒会有3包，加上这个3个盒丸以及3个贴纸这样。那这一次呢，旭哥算是蛮 lucky 的，竟然遇到了瑕疵品啊！这个超瞎的，竟然被旭哥遇到了。各位看一下，他竟然有2只右手啊！是什么怪物吗？他有2只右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旭哥对这个日本的品质是还蛮有信心的，没想到竟然遇到这么幸运的事情啊！这个可能看能不能去日本跟他退啊。这个虎杖悠仁，因为拿到这个是蛮帅的，没想到他的手竟然是2只右手。应该会有一个幸运的玩家呢，跟旭哥一样拿到2个左手的，因为他这个2个右手相对应该会有另外一个人拿到2个左手的，应该蛮好笑。我们可以就是相认一下，大家交换一下。他2只这个，因为他这个卡榫是装不上去的，那这个也算是蛮瑕疵，就是他这个底座啊也蛮松的，就他这个也是很容易松脱这样，这个算是做的蛮不好的。虽然说它的涂装是不错啦，脸部表情啊，然后整个都还蛮到位，但是就是它的整个就是一些设计上不良，它这个底部很松啊，然后手还给错，2个右手。好，那这个看能不能下次去日本的时候，那它头也断掉了，它这个头也很容易松脱啊。这个给大家看一下断头的虎杖悠仁，它还有2只右手，这个是比较问题比较大的。那贴纸蛮帅的，贴纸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个5条悟啊，这个贴纸也是很不错的。然后呢，旭哥拿到隐藏版的这个虎杖悠仁，这个就蛮帅的，这个宙斯这个没有问题，而且头上有个星星，整体的涂装都蛮好的。这个公仔就蛮不错，旭哥应该会把它放在柜子里面收藏。这个旭哥就蛮满意的。这个宙斯隐藏版的这个底座也没有太多的问题，整体来讲是一个设计蛮不错的。那最后一个这个伏黑会，他的这个头很刺啊，旭哥都一直被他头刺到。那他这个问题一样，就是他的底座蛮松的，这样他的手很容易脱落，比较容易脱落了，所以可能要小心这样，可能一震动它就脱落了，拿的时候也要小心。好，那整体来讲涂装也算不错，这个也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就是底座和手比较松，然后头也比较松，很容易断头这样，所以你可能要摆好。不小心它可能就会断头，头就没了。好，那就是这次的开箱。那这个可能旭哥看能不能拿去退啊，这个问题比较大。虎杖悠仁，那拿到隐藏版很开心啊，这次拿到都是旭哥喜欢的，可惜就有一点瑕疵。好吧，那这次开箱就分享给大家啦，大家记得订阅旭哥频道，看旭哥日本攻略。这次开箱这个咒术回战最新的公仔加上盒丸，还有这个威化贴纸。好，那我们下一期攻略见啦。